娘娘些，夏天了呀，要炖点酸唧唧的汤来喝哟。这哪个土鸭子哈，我们炖酸萝卜老鸭汤。今天山老板给我抓的第一道土鸭子，42块钱，手脚弄的炖汤。熊不得，我们弄的煮小煎，加点老姜。鸭子加个包起，掺水。炖鸭子的水要一次性掺够哈，炖煮一个小时。好吃又简单的关键，我们现在就要用到这个毛哥的酸萝卜底料。我平时炖鸭子汤啊、猪脚肝呐、排骨都是用的这个，炖出来就是又简单又方便，酸酸的感觉哈，非常的好吃。我这半个鸭子，我放一包就够。这个毛哥的炖料9块9，有3大3袋哟。爱喝汤的娘娘们，下方小黄车赶紧拍3袋试试。看看我的老鸭汤好没好哦，哇塞，水都要炖干了哟。出锅了，酸萝卜老鸭汤。哎呀，粘着汤，鲜美，好白。吃了老鸭汤，哎呀，选一个巴适的骨头嘛。好鲜咯，这样吃这种汤就安逸噻。嗯，合适，刚刚好。我真的觉得这个萝卜炖出来，这个老鸭汤的味道很好吃的。我给你舀碗汤哈，下饭你吃。你说这饭你要多吃两碗。自己在家里面炖点种酸汤又开胃哈，夏天吃起舒服得很咯。我的同款酸萝卜料就在下方小黄车，你赶紧拍3包试试，免得你明天就刷不到了。